欢迎来到阿妹要放题的频道，会不会中间隔太久了？尴尬。好，那就是这次回到新竹呢，其实就是想要来带大家吃一些本身来到新竹很常吃的鸭肉。可是重点是新竹没有产鸭，那为什么要吃鸭肉呢？这也是一个问题，如果有人知道的话，麻烦赶快在下面留言给我吧。留一波，留一波。那我们走，现在就来去试试看那家是不是好吃的呢？好了，是我平常来吃的，走吧走吧。现在来到许二姐这间，那我们现在就是来吃平常会吃的炒面，那它是鸭肉炒面，然后以及还有炒鸭肠的部分，这样。你可以看到吗？我的小账单。好，那这个部分的话，是可以看得到它的炒面还会有那么多点的汁，这样。对，那我们先来看看它的炒面里面有什么。你看新竹就是风有一点大，大家知道为什么我要戴帽子了吗？没错没错。好，那我们就可以看到它就是满满的面。没错，好，可以看到鸭肉的部分，这样，看到鸭肉，对，哒啦，非常好，风非常大，我先来，修，烫烫烫烫修哦，来哦来哦，怎么办？我这个猫舌头，我超害怕烫。刚好风大帮你吹。对，风大帮我吹，吹吧吹吧。要出药，我只叫不爱。它就是很香。辣炒面就是很香，可是它就是不是收得很干的那一种，所以如果大家喜欢吃什么鸭肉米粉啊什么的，都还是可以点，汤的跟干的都很好吃，可是它干的就是没有到很干这样子。喂，它的鸭肉我来吃看看。它的鸭肉是那种烟熏的那一种鸭肉，所以吃起来它的味道感是很足够的，不会让你觉得有鸭味或者是那种腥腥的味道这样。再配一口面，怎么办？我都吃得很狼狈。大家应该不介意吧？不介意。但是我必须要说，来到这间店啊，我们就不要点饭了。好实在，饭米米米打米打米，对，他就是吃他的面，然后米粉这样子，然后配他的好的一些菜，这样是 OK 的。你看，大家自己斟酌哈，不用我说。我的鸭肠，我的鸭肠，非常好，非常好。它的肠子很好吃，就是不会像说就是其他间都会有一点像泡过那种药水的那种感觉，可是它的话不会，它的鸭肠是很有味道的。这样，你看，我还没吃就可以先讲完了。常来吃，很常来吃哦。对，没错。你要吃吗？所以我觉得它的鸭肠好吃。口感十足，然后又很有味道，然后不会有那种泡药水的感觉，然后也不会嚼起来很硬啊、很韧啊，然后咬不断这样的这种，好吃。我们现在在城隍庙附近的庙口鸭香饭，那
那就是一样，来这边的话就是点一碗饭就可以咯。可能关于到其他炒的菜啊，然后跟它的面类，我觉得大家可以稍微斟酌一下。那青菜的部分是还不错吃啦，这样子。个人口味，那大家就是自己来试吼。这样好，那其实可以看得到它现在这边的那个摆盘，可以看得到许多鸭肉在上面，中间呢还会有油葱跟一些酱瓜的部分。这样，那我就先来吃咯。它其实有一点就是那个鸭的那个油，所以它会淋在饭上，是很香的。它就是饭会很湿润，然后跟它的鸭油会拌在一起，好吃。那个汁推。然后油葱很香，香。欢迎大家来吃。啊，大家见仁见智哈，不要到时候就在下面说拍假、不喝假。个人口味，对，阿妹的口味哦。还好啦，那接下来就是来听方婷做个总结吧。刚刚带大家去吃了两间平时我自己本身会去吃的一些东西，那也包含到像是许二姐的话，我就会点面类，然后干的跟汤的其实都可以，然后它的鸭肉其实烟熏味很足够，所以我觉得是很棒的。那再来的话。那鸭香饭的话，我就是主推它的饭料理这样，所以它就是吃饭，然后最好呢，那上面就是要打一个荷包蛋，然后它的蛋最好是半熟的这种，然后它的蛋液就会陷在汤汁里面，这个也很不错这样子。那平时如果本身想吃饭的话，来到这边可以点一个青菜炒的青菜啦这样。那其他的话，我觉得就是见仁见智咯这样子。那有吃过这两间的朋友们，赶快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你们吃的感受吧，又或者是你们特别喜欢吃这两间的哪些东西，这样没吃过的也没关系，但是呢也可以跟我说你们认为可能哪边的不管是鸭肉鸭类的料理也是很好吃，也是可以推荐给我的哦，赶快留言吧。那记得一样要帮我订阅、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